一会儿这个能也给我多放点。哎，好啊，谢谢。你这大菜我真的养不起了。哎，怎么就买了一个我的呢？你看你嫌弃那样。我嫌弃的不是煎饼，我嫌弃的是你为了一个鸡蛋差点跪下来求老板那个丑态。嗨，Hello，又见面了，又见面了，好久不见。哎 ，long time no see 啊。long time no see 啊。你在哪儿呢，陆子啊？我在横店的。吃过了刚才。有。没事，我不嫌弃。我在横店的，我这在喜哥里，我刚刚也是。横店热不热啊？现在？哇塞，热，超热，而且这几天是正好赶上那个雨季。那你别吃。我觉得你那边也很热吧？我这边就是一会儿热，一会儿好2天，然后一会儿又热2天。哦，你在哪里？不太见太阳的一个地儿是吧？一点不在意。我现在成都。他是洁癖的。我知道。就是有的时候就阴天，有的时候就大太阳，然后前2天一直下雨还。对，中午跟你经纪人聊了一会儿，我知道你们俩好像都在那儿呢。对。对。哎，我这嘴唇怎么这么红啊？我是开什么设置了吗？哎，你这怎么还有偶像包袱呢？给自己开个美颜啊！我没有。好了。我说好吃吧，你还不信？是的。我是默认。我开个美它里边有一个那个啊，它有个参数可以调一下。还上节目了呢，开始开个美颜。10的公交。大眼。应该快。对我来讲不管用。玩上了。哎，来了。这是14级。哇！又来了。我每天坐公交车的又来了。又来了。那以后我不。你好啊，又见面了。我不能活着。哎，我就不想死。这个是看剧是吧？那你坐下一班吧，别上来了。这个就是安安静静看剧啊。挡住我！纯看。快！观影时刻，现在。再往里点。这是第几集啊？好像是14。你以前14还是15？每天上班，我都14、15集了。都跟人拥抱吗？没人跟你这样搞得我像突发心脏。这回怎么轮到钱飞不见了？好来了。我告诉你，在我心里有这个遗憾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这可以听声音。我想吐你脸。我吃的比你多，像吐人吐地。见不多了。我看有人说这么暧昧的那个氛围，结果我们在聊吐你脸，破坏气氛。浪漫过敏。破坏气氛担当。天啊！特助，师傅的书到前台了，请按照书单查书。这么看那个各位，我先去换一下衣服，你们先继续问一下。OK。等会儿你们先看着。好。我们来看看弹幕吧。弹幕。刷的太快了，哇！妈呀，飞一样。哎，问我问题，为什么要看剧？为什么要给自己买个投行、书包、书皮？为什么不让李一飞知道自己在看投行？因为要悄悄努力，惊艳所有人。对，这是钱飞的性格，默默努力。哇，好漂亮啊！明明努力。我怎么到哪都是给你干苦力活的份儿？都是呢，在这儿。份内事儿有什么好抱怨？这么多书看得完吗你？这么看，李一飞是稍微有点贱兮兮的样子啊。这个位置上。是啊，傲娇毒舌嘛，还不爱洗碗。
不爱但是洗碗。这个剧其实每个人物都得到了成长啊，到最后我觉得，是的，对，从一开始都有一个大家多人物的弧少都会有光。一些自己的小问题、小缺陷哈，后面慢慢的都越来越好。还有弹幕问问伟彤，我看杨莹作为陆泽的女友，在陆泽前非立场冲突时，女友不但不支持自己这边，反而力挺闺蜜。陆泽当时的感受是怎样的？那还是理解的，还是理解的。那个不会因为支持闺蜜而吃醋的。毕竟我办的也不是什么聪明事儿。其实后面好像我们还有没播到的剧情，我印象里应该是我们还会有一起，我就不剧透了，还会有一些还有一些惊喜，大家可以看。什么东西啊？是不是很沉啊？来，我帮你。哎，不用，我自己搬，你坐在那。不用，你坐着，你坐着。哎，不用。好被发现。不用。神神秘秘。哇塞！其实我们那时候拍的时候，我记得我们跟导演我们一起就聊说，其实这个戏其实更多还是想还原大家生活中比较真实的样子啊，不太想说没有太往那个就是撒糖啊，或者说那种那种飘的那个方面的去演。哇，这怎么又换了一要件衣服参加晚礼服？又回来了，换完了。呀，真会包书皮啊！包书皮这个，对呀，感觉都是小时候经常会做的事情。像他一个那么每次开学之前生活不能自理的大少爷，都能当投行经理，不就是啃书吗？我最在行。啊，你回来了！回来了，你才看见啊？刚才是一只小狗。替我上班人。你太工作了呀？彼此彼此呗。我记得这个房子里特别热，当时。传球，传。对，空调使劲吹，然后这个沙发真的温度也降不下来。我每天到那个沙发往那一坐，我就特别困，我就想睡觉。气温太高了。哎，世界杯跟现在呼应上了。对，我今天说一下紧跟时事了。哎呀，我们其实是故意的，你知道吧？就为了等这个世界杯播才播的。对，要配合这一场戏。看什么呢，妹妹？喂，小雨。喂，飞，你们后台主管何丽昨天下楼的时候腿摔骨折了，刚知道。啊，那他现在怎么样了？手术过了，公司的人上午就去看过了，你要不也去看看？嗯，行。何主管平时没少照顾我，那你把医院地址发我吧。又要出去啊？你这姿势很舒服啊。我打电话你不都听见了吗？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你答应好给我做了几道。往那沙发一坐就想躺着。我为了你几道硬菜，能躺着绝不坐着。你放心吧，晚饭钱整回来。你这么空手去啊？我推了8个局。我去附近的花店去买个花篮去。晚饭前准备。行。每天都在担心自己有没有饭吃。哎，有问题了。有问题了。从开局针锋相对到逐渐和谐共处，建慈老师觉得李一飞是如何掌握了拿捏房东的技巧？我觉得一开始针锋相对是两个人彼此不熟悉，然后他觉得两个人的这种他对钱飞的这种误会也好啊，对他的这种生活理念上的不一致啊，到最后慢慢的开始发现钱飞身上的优点吧，开始觉得这是个勤俭持家的，包括他爸也跟他说你得找个能成家的人，这种我觉得都是在李一飞的成长过程中
认识了一个能够和他一起成长的人。钱飞他在钱飞身上看到了很多闪光点，很多他应该去在钱飞身上学习到的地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后面变得越来越和谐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吧。就这么点儿，等着。牵挂。这个问题是逃了个寂寞。爱没钱。带入角色有没有哪一刻真想把李一飞赶出自己的小屋？这个每一个破坏我房子的时刻都想把他赶出去。小朋友，你就放外线煎饼。肯定的呀，时时刻刻憋力。我谁带入钱飞都会想把李一飞赶出去，把这么拆家。但是和他相处还是很开心的。对，有时候是在一些生活中的那种意外中感受到不一样的快乐。李一飞应该是也给钱飞那种比较按部就班的生活提供了一些色彩。花不完，你就给我好好做。现在看这个家还是很温馨的啊！刚才那个全景一出来，是的，还是很熟悉的。嗯，就在这个沙发上。因为我们主场景就是这个和公司。对，对。怎么样？大哥没变样。主管见面聊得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我们聊得很开心。那还行。那就赶紧做饭呗，房东，我都饿死了。我记得一开始是钱飞天天在家没事干，然后李一飞在外面工作，现在反过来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哎，差不多得了，什么玩意儿？让我刷碗就行了，现在还压迫我洗菜是吧？不想吃饭了，想吃就去洗。我跟你说啊，来，佩瑶老师，这是我世纪难题，好朋友和男朋友站在对立面，姚晶晶会支持谁？以后哇，我的好朋友和我的男朋友不会让我陷入这样的境地的。都是非常懂事的是吧？绝对不可能。对，我们都是非常和谐的，我们都是好朋友。狗狗和男朋友起了冲突，你会站谁？你知道我切菜有多怕？肯定站狗子。这把刀我真怕那天一个不小心甩到你身上。哎，我们系里好像没有人养宠物。在这比划，吓人。这玩意儿难看。没有。先让我洗一洗，收起来，快。但是戏外我们每个人都有宠物，当时。对，你放快点，快放下，甩来甩去的多吓人呢。小呆，赶紧的，我把要洗的都拿出来啊，一个一个洗。小呆和小球还好吗？把这个好得很，比原来胖多了。怎么还有啊？你不想吃茄子了？哎，突然你那个狼头狗呢？狼头狗，狼头狗，你说清楚点，别人以为他养的是狼狗，一会儿。对他养那个狗，那个头像是那个狗头像是个狼头。狼头，白色的。狼头是啊，那个西高地吗？拖把啊，那个是那现在就是快20斤了，这么重啊！对，以前的时候就是特别小一只，那个时候还特别小，刚养它。对，都经历了什么？现在都抱不动了，都越来越胖了。你是给他吃？我现在抱它一放下来抱一会儿，下来就出汗。你是给他吃剧组饭盒吃的吗？哎，我问你啊，油太大了。新房子不是装修好了，干嘛不住啊？为什么要重新租一间呀？这房子不便宜吧？那钱飞呢？他出差了，我不是跟您说了吗？那我直接给他打电话。哎，别嘛，那个他刚进新的项目组，我都不敢打扰他，您别打扰他。大家，我要去拍了，我那个你们继续，我就实在是，拜，希望大家支持《爱情有烟火》。刚好换新工作，耶，好的，谢谢你，拜，精彩演出，拜，谢谢，这样面子，拜。那个来人了吗？拜啊，拜。不是，哇，走了一个，看你们看得更清楚了，变大了一点。对，陈姐，
你总看着我干嘛呀？我就爱看男人做饭，温馨。我们像一群吃瓜群众在看别人。嗯，你以前也给前妃做饭吗？突然这一段我们都不在。我怕我笑得太大了，笑得太大声。突然觉得好幸福。哇哦！我帮你拿。好。你们这都在片场吗？我在选景的路上，临时找了个地儿。你妈妈的病啊！我还在拍呢。医生说，如果做换肾移植的话，要花几十万。你看看，我1个小时以前还在高速上坐着车呜赶到这里来。你这不会在无锡吧？你这在高速的路边找了个地儿。好了，我叫你。就是我在看景，正好就是赶到下一个景，然后就开始了，我就临时找了这么个房间。怎么可能呢？哇塞！我们2个分手之后就没有联系过。他在咱们公司这段时间，我们没有发过微信，更不可能打电话了。看看弹幕。哎呀，我逗你玩的。你是不是不信任我呀？哪有？我错了，是我不好，我以后不这么问了，好不好？行。哎，伟彤，你那边天还挺亮。那你我现在的这个看剧表情，完全这2个人跟我没关系。这样抱着真的很舒服。什么？因为这段我们都不在，没看过。对，我们都不知道这俩人现在怎么回事。对。来了。爱干家务的前妃，又发现优点了，又眼睛又直了，又要成长了。看什么？爱护我的房子，我还是挺爱护我这个房子。我跟你说，特别喜欢看前妃打扫卫生。上次你不是帮我打扫房间吗？还挺好。茶余饭后的节目。你别话里有话的。但其实我自己本人我也，哎，我真想知道现实生活中有这样的人吗？就是我倒是男女合租这种，乱点就乱点。哦，有啊，我以为就是太多了。但也不知道会也会这样是租着租着产生感情吗？弹幕里面可以大家告诉我，你们有试过跟异性合租吗？你说我房间里有小强？没事，我真没事啊。反正我跟小强是可以一块生存的。不可能，天天打扫，怎么会有小强？跑就乱跑呗，我无所谓的。哦，真的有哎。恨死你了！你房间里有小强？我不会让你白干的。我给你找房租。现在可以拉手了，你们看到了吗？放手。又找房租。你说完，我对你语气缓和了很多啊。臭无赖！主要是找房租嘛。我其实本人是个特别喜欢打扫卫生、干家务的人。干家务很好，你黑喜欢干净。就觉得干家务是一件，我不知道前面说没说的话，很像，就是会让自己那个解压。其实挺解压的。你们有没有？就是心情会好。对，干家务的时候会解压，会心情好。对。但是洗碗我确实也不太行。哦，好的。选择性解压。对，就喜欢擦，坚决不洗碗，擦呀、扫啊这些，摆呀这种，特别喜欢。你这是多久的垃圾啊？哎，我是我这房子就没打扫。这些是你衣柜里所有的衣服了吧？你都要拿去像圣诞老人一样。花多少钱了？还有那袜子，你要干洗啊？你自己不会手洗啊？那不然呢？你看他站在我面前，我们还有这种他打我电视那种感觉，我觉得这都是生活里的样子。那个，哎，真的像我妈妈一样感觉。怎么用洗衣机？先把这个打开。对吧？养了这么一个好大儿啊，这感觉。这些假名牌都放进去。哎，等会。哦，这马上要把你的那个扣子洗。能判断吗？洗坏了。以为我穿高仿。至于跟我在这合租吗？你要是买得起真的，你老不相信我是个富二代哈。真行啊！那个特别搞笑。
这些高仿穿的跟正品似的，气定神闲的在人群里面瞎。我后来跟你说，我说那个穿高仿没什么，我最近不好意思说的。我最近看剧，我最近在追嘛，然后我在看，我看他们欢乐的时候，我总有一种想哭的感觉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可能看到这种很生活的、很有烟火气的，两个人又很有一点点伤感，也不伤感，是那种很幸福的那种感动。抽屉抽开，感动到流泪。后面把这个水拧开，就 OK 了，不简单吗，大哥？这么简单的活还需要我这种高智商人群来干啊？那高智商的人群怎么就不会用洗衣机了呢？无时无刻不在夸自己。过来学。我们拍这个戏的时候，吃饭了是吧？每天在现场，我跟楚然，我们俩，我想吃点清淡的，天天在那现挂，青椒炒，在那闹，在那玩红烧肉。楚然也在天天乐的不行，就是闹着玩着，太欢乐了，咱们就把戏拍了。哎呀，寄人篱下，哪能不低头？不是那场，你记得那个跳那个华尔兹那场吗？咱们在野外那个。对，笑到我那个卡纹，我的眼睛。真的每天都在笑的不行的。就我拍之前我还是有点压力的，我觉得演这种精英投行精英，然后演这个职业，我总感觉我会面临很多我不理解的那些术语，或者说那些领域。我那时候跟导演还说过，后来发现我们演都是家长里短，看着这还挺好的，这就手拿把掐了。但是我们的那个职场戏，其实大家也蛮喜欢的，我看。都是非常严谨。我们记得那时候我们听起音乐来了，你在这打节拍呢。打碟，这个事儿你在家里面干过吗？我就干过呀。这就是我生活里面干的事儿啊。夸夸转。哇塞！哦，这不是一开始最早那个片花就有了这个。来，你等我干嘛？干坏事了。有个好消息，咱们小区楼下拆家了又。好像对，我看网友还当时截了你那个表情包，说就是干坏事的眼神。等等。啊，对。李一飞，你是不是在家里玩火？逛1小时。等等。点着了，现在消防员在里面救火呢。你想什么呢？你想象力可真够丰富的你。你回来看到消防车了还是怎么着？真行。想象力真够丰富的。没事儿啊，最多就是地板有点事儿。比你想的还要严重。然后等我一出来一看，那个洗衣机就是没什么，就是印出来点水来。一点是多少啊？没多少，看我到客厅吧。哎，去吧，你听我讲，还想跑？不是我的问题。不是，这个叫真的是厉害。我特别喜欢钱飞的这声那种突然的叫声。那就是你知道那时候我说那个，就是在你面前可能没有办法做到情绪稳定。对，我觉得这个叫真的是太有戏了。我最亲爱的房东，还有这样，地板擦过一遍了，窗户掐人中开了，1个小时，这风一吹啊，这地板纸。所以你当时是怎么想的？你觉得就是我在外面溜一圈，这个地板的水就会干掉吗？自己干掉啊，晾干。你看，又吸出来这么多水。修家具的钱，最起码在1个小时之后回去没有那么湿了。你又是加房租，又是给我钱的，你哪有那么多钱可以给我呀？到头来吃亏的不还是我吗？这段是不是预告里面卖惨那段？我早都跟你说了，是要跳楼了，要跳楼了。要不以后你洗衣服的时候，主要是我还真信了，我的衣服也一块洗。戏精了，真的是。又能涨房租，又不用修地板，一箭3雕啊！凭什么？低血压了吧？以后不能老这么着急啊！来坐会儿。大家想了解什么可以弹幕里问啊，我们可以看到的时候回去跟他说一说我们拍戏的趣事，只要我们能想得起来的，很乐意跟大家分享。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吧。钱飞的情绪也逐渐稳定，到适应了，被拆惯了。别可我一个人霍霍了，行吗？哇，你们2个好漂亮啊！
你看这个光，哎，导演的光打得好，拍的好呀！哎呀，你看怎么了这是？说出来可能不行。前面铺垫那么多，那场戏就是咱们在那个家里面特别困难。哎，先看这段。我是我爸一手长大的，家里特别困难，一个敢说，一个敢信。本来我俩相依为命，日子过得还算可以。后来因为一个女的，他要跟我断绝父子关系，结果没想到那女的最后还跟别人吓得都是信，我已经信了，留下我一个人，孤零零的，导致我到现在连衣服都洗不好。你说我的人生是不是特别失败？我就不能想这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我一想，我就觉得人生一点意义都没有。这天是灰，心也是灰的呀。这，哎呀，你别冲动呀！你有什么想不开的呀？我发现我们这戏里面有很多次都是，比如说最开始的时候我骂你，我说你，完了之后你突然卖一下惨，或者是你真的惨说一下，然后我就觉得啊，刚刚是不是说错了？是善良的，是一个善良的。对，我们都是很善良的，大家都是嘴硬心软。我说这些，我能接什么呀？对不起啊，让你笑我了。说的好像，我一不小心说错话就把你逼上。你该说那个，咱俩跳华尔兹，在野外跳华尔兹，突然导演就打了一束圣光下来，然后我们就临时加了一句说，我说对，我说这咱们这是在拍偶像剧吗？是偶像剧看多了吗？是，对，真的我们现场都笑死了。收拾完衣服就过去啊！哎，导演是不是想把我们当偶像拍？我发现我们没有，咱们这，因为确实那一束光有点舞台剧的搞笑，有点太神圣了。最近胃口给我们整拍的贼美。主要是房东做搞笑是有一点了，那味道太下饭了。当时导演还让我们就是在那个转圈，看你这么可怜，对，在那个野外原地转圈，这么多应该够了。在圣光里转圈吗？哦，对，很艺术的表达。哎，这像这种衣服哦，洗坏衣服了，洗不能放洗衣机里搅的，会坏的。他最起码也得拿手洗吧？这个至于这么矫情吗？我就不应该教你学会用洗衣机，应该让你送去干洗，把钱霍霍完了。哎，他刚刚洗的时候怎么没说呢？现在洗完了说。看明白了，娇生惯养。马后炮。其实说白了就是还是想让钱飞欠他一个。你每天穿这么花枝招展干什么去啊？拿捏了。你每天这么花枝招展干什么去？要戳穿你穿高。女孩说男孩花枝招展。只是你在外面装装就行了，咱们俩住在一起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瞒得住吗？你这表情太委屈了。哎呀，你也是很辛苦。我看你这么缺乏自理能力，长到现在也不容易。这样吧，以后我允许你在我面前做富二代的梦。一飞就又开始表演型人格了，又开始。快把衣服放回去吧。踢着走了。我有一个梦，就是做快把衣服放回去。对呀，又是来了。这部戏是吃饭吃的最多的戏，所以不怪我们那会儿胖吃饭啦！都是工伤，你知道吧？吃饭啦！都是工伤。每天大家看的，我们只是在吃这一顿饭，但现场我们可是吃了5、6、7、8顿呢。全景中景好几遍。
对呀，一遍一遍的我们都是工伤胖，这戏都胖的都是因为工伤，纯属自己欠的，谁也忘不了。人家钱飞怎么没工伤呢？就你也胖了，因为我吃的多呀，因为他吃的多。哦，他不客气了。我们有时候吃不下了，就开始恶搞对方，给对方夹菜。多吃点，多吃点。原来是这样。你看我们的戏里面给对方夹菜特别好啊，其实都是在恶搞对方。恶搞，都是实在谁不下了。就是对，你多吃点，哎，你多吃点。以后我可以帮你做家务，也可以帮你扫地、洗碗、做饭、洗衣服，但是要明码标价付费。哇，你们在这个家里简直是太养眼了。钱飞已经不知不觉的履行了李一飞最早跟他说的那个，你在家里干着活就把钱挣了。那你同意了？一点一点价目表是行。慢着。价目还是挺亲人的。的呗，说我们在里面有很多会发出很多怪声。呀，小熊出现了。存款吗？这不是啊？哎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我小时候买的，你上哪儿弄了一个配对的呀？啊，你太有心了，房东。你小时候能买，我小时候就不能买了，这是又套近乎的。真假的？那太有缘了吧？啊，要不说咱俩能住一块儿呢，简直是缘分呐！小时候人手都有一个，有什么缘分的？那什么，以后我赚的钱，你不要转账，也不要红包，也不要体现在下次的房租里，全都放在这里面啊。不是，现在电子支付了，我上哪弄那么多现金往里放啊？我不管。何止有些戏稍微，我们每一场戏都在现挂。越来越空。是啊，现在很少电子支付了，这个也说了。看着这个罐子越来越满，我才能容忍你在这个家里面霍霍。你呢，也不用费尽心思找尽各种理由，让我去做家务了。而且，你好像很喜欢看我做。你们有同款？存钱罐。我说什么？那哪只眼睛看见我看你做家务了？东北口音，我两只应该不是东北口音吧？感觉山东口音。导演是山东人。算完了吧？吃饭吧。慢着。又怎么了？煮饭10元，炒菜10元，洗衣服50元，一共70元。我先为什么煮饭炒菜10元，洗衣服要50元？我现在没钱呢，我现在没现金呢。因为你的衣服贵，他给你洗坏了，不然你还要去买高仿，都得手搓是吧？手搓。标价还是比较合理的啊，比较实惠，没有漫天要价，值。这菜值，是不是还便宜了？马上开红。这都要少了，这是起码30，还10块呢。那行，一会儿找我90。我真的很抱歉，不止你们。这次一起从集团被剥离，这种话都是导演不喊咔，我就一直在那说，一直在那聊，关系到集团未来的上市成功，聊一下午。发展之后，我们的相关同事会来新兴世界和你们的财务人员做对接的。这对我们不公平。对我们的资产价值评估是山立方酒店集团做的。有知情这个新兴世界作为子公司，根本接下来好像是不是要去楼下找你跟姚晶了？闹事了是吧？高估了对世界的无形资产，影响了集团的财务评估。那不应该以牺牲我们来作为代价呀？不应该我们共同承担吗？哇，记忆马上就来了。当年董事长来找我谈收购的时候，不是这么说的。我请求见董事长。今天这些话，就是他授意我来跟您谈的。这3年来，新兴世界一直经营不善，持续亏损。要是没有山立方酒店集团，新兴世界也到不了今天。当然，我们也不愿看着新兴世界就这么结束。我们的财务总监做了份方案给您，如果在剥离之前找到可以接手的投资方，我们可以配合交接。我一定会找到人接手。
我不会放弃。资本市场嘛，就是这么残酷，不是付出心血就能得到回报的。跟你一样，这次负责集团上市的保荐机构，也给我上了一课。合金证券。哦，当当，啊，这一集就完了，留了个扣，对，这就完事儿。哇，前辈好难过啊，是不是挺浪漫的？是的，是的，罗曼蒂克。而且其实今天看的我之前刷卡段也看过好多次，看，但是还是每一次看不一样的感受。对，就确实就是很看他们在幸福的感觉。对，看他们在家里面那种那种两个人的这种互动，就会让人特感动。我觉得，对，有时候这种温暖都是在小事，都是在小点滴，生活里的小点滴、小细节，不需要什么宏大的事情，才会让我们想起哦，原来我们的现实生活中也存在着这么多，我们平常太忙了，忽略了。是啊，是啊，但是你们还是很细腻的，生活中的一些东西可以拿到屏幕上提炼出来啊，对，展现出来了。所以这是演戏带给我们的快乐，还是生活吧。对。啊，失业了。哇哦，哇哦，感觉马上要播到那个要确认就是自己的心意了。刚刚还在跟导演说，就是我们确认自己心意，我说要吓死了。大家会不会担心我们确认了、表白了彼此之后，以后就不吵架了？那不会吧？好像还是会吵的。在亲嘴和斗嘴之间选一个吧。一半一半。呀！哇哦！哇塞！哎，这是要让我们抽奖吗？现在是什么东西？我也看到了。每位嘉宾抽取幸运用户送出签名照各一张。怎么抽呢？等20秒左右，满屏都是口令，在3、2、1接。哦。哎，我才发现我们这场直播没有主持人，没有人 Q 我们干啥？对，就是咱们在聊天。对，唠嗑局。哇，很想你们啊！什么时候再聚一块拍个戏吧？好啊，也想你呀。导演，方面找个好剧本研究一下。好的，我们突然间就感觉像私聊局了，突然。像在打视频电话了。就随便聊两句嘛。哎，我们这个口令是不是要每个人说一下？剑四哥，那就从你先开始吧。是不是你要怎么说呢？倒数个3、2、1，然后让大家开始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我倒数3、2、1之后呢，他们会自己然后好像是截图吧？然后你我截还是他们截啊？你截了，我现在剧组要推我去拍戏了，我现在要先去拍戏了。那我截一个，好，3、2、1，我也截一个。对，你们先剪，这个是好，对你截一个，你拍戏去吧。对，你就截一个再走吧。拍戏去。好，那我去了。当然好，我也截了啊。拜。到时候让后台那边去联系大家。份方案给你。截的是第一个。如果在剥离之前找到可以接手的投资方，我也截一个了。我们可以配合交易。对，截一个，然后发给他们，然后看看谁中奖了。好嘞。好吧，那感谢大家了，谢谢大家。拜拜，支持我们《爱情文火》这个戏，然后希望大家继续看我们的《爱情文火》，后面的剧情还会更有意思。然后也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，我们会继续努力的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这次负责集团上市的保荐机构，也给我上了一课。合金证券。没错。
我有朋友也参与了这次山立方酒店集团的 IPO 保荐。